你是不是经常感到焦虑，但又说不上来自己到底在怕什么？明明事情还没发生，心里却早已一团乱，像坐在沙发上，却脑中演着灾难片，忍不住焦躁、慌张，想逃避。其实焦虑的本质，往往不是因为事情有多糟，而是你根本没有定义什么才是真正的风险。纳瓦尔说过一句话，我至今记得很清楚：Anxiety is just experiencing failure in advance。焦虑其实是在还没发生前，就提前经历了一次失败。你还没真的失败，但你脑袋里的剧本已经演完一整部，人生垮掉了。这不是现实，是想象；这不是提醒，是自我折磨。你怕的不是风险，是脑内灾难片。很多人以为自己在怕风险，但其实他们怕的是想象出来的最坏版本。比如说，真实风险，存款只够撑3个月；想象恐惧，我完蛋了，人生毁了，以后没人相信我了。我们把这2件事混为一谈，结果就是焦虑。但如果你能把它们分开来看清楚，你会发现风险是可以处理的，想象才会拖住你。认知工具提炼焦虑3问法，这里给你一个思考工具，叫做焦虑3问法。我怕的到底是什么？最坏的情况是什么？这个风险能不能被准备好？这3个问题能帮你把焦虑从一团迷雾变成一条可以走的路。你不需要假装不怕，你只需要问清楚，这东西是不是我能准备、能控制的。我有一个学生，每次模拟考前都很焦虑。他说，我很怕阅读看不懂，我怕会考不好。我问他，你怕的是哪一题型？比喻、断译、语义排序。他愣了一下说，我没想过这些。我们做了几次现实练习，结果他发现他根本不是不会，只是从来没在时间压力下做过。他的焦虑不是因为他不够好，而是因为他从来没有准备过。请你现在就写下你最近最焦虑的一件事，然后回答那3个问题。我怕的到底是什么？最坏情况是什么？我能怎么准备？你会发现，当你写下来，它就不再是情绪，而是计划。你不是懦弱，只是还没动手；你不是崩溃，而是还没开始处理。记住这句话，焦虑不是敌人，是一份你还没打开的备忘录。今天我们拆解了焦虑背后的真相，学会用3问法来重新定义风险。明天我们来谈谈另一种常见情绪，你为什么总觉得自己不够好？可能不是你真的不好，而是你习惯了错误的比较方式。我们明天见。